北区今年模范母亲表扬，总共有12位伟大妈妈入选。这妈妈除了是对家庭辛苦付出，同时也是辛苦力事务，为后辈做榜样。真侪家属知影妈妈得到这项殊荣，特别为各地赶订的管理，向伊表达心中的感谢。在妈妈心里，我们都是小孩，然后就是每天嘘寒问暖的把我们照顾得很好，真的很谢谢妈妈。妈妈，我们爱你。我妈妈比我更像我孩子的妈妈，照顾我们的这个生活起居。那我想跟他们说，谢谢妈妈。谢谢啊，他常常要帮我们做事情，怎么不退休呢？所以我也很感谢他一直以来帮忙我做生意。因为我爸比较早就不在，所以就都是我妈一个人抚养我们。对。那我哥有一个哥哥，还有一个妹妹。那现在在社会上也是工作的非常的，就是有一些小小的成就。那当然了，今天非常感谢这区公所能够办这个活动。住伫咧立行里的师承阿美女士，因为翁婿正少年就过身，因此爱一个人担起家庭的重担。现在每一位子女拢真有成就，也互伊感觉到真欣慰。我拢无读册啊，我拢捌字呢。较早讲带囡仔讲最辛苦，你？系啊，带囡仔辛苦，即摆结婚，就生囡仔，就带囡仔。表扬着咱区内12位模范母亲，这12位模范母亲呢，拢伫咧咱的里内扮演着一个好妈妈的角色，嘛是一个典范。伫咧遮念咪，咱就要母亲节趁着今仔日这个好日子来向咱这12位获得咱区级表扬的模范母亲来甲恭喜嘛真感谢着厝人的大大小小陪同伊做伙来伫这个母亲节伟大日子嘛趁今仔日来祝福着咱全天下所有母亲母亲节快乐。今年受到北区公所表扬的12位模范母亲的名单为：立行里的师承阿美、傣和里郑慧珍、傣红里张淑来寿、林爱丽陈之莹、静甲里陈水莹、李林里蔡玉梅、和行里卢许秀美、中行里陈春晴、中兴里林薛清日、静行里林吴月晴、华德里黄丽景、福德里王美华等。表扬这天，立委陈廷辉、议员柯志春以及多位议员服务处的代表，拢前来观礼祝贺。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